只是说今天为什么市长你要搭公车？就你旁边有没有坐人？有坐人。那个人听到你咳嗽，不会觉得有点怕怕的吗？都是记者。不要聚餐，不要聚会。好的，其实之前市长在讲一些关于防疫的这个相关的这样的一个担忧的时候，其实你经常在媒体上面会讲说，你很注重国民素质嘛，你觉得大家其实应该要来自主的去做一些防疫的管理，那你也觉得台北市的市民其实都有好好的来遵守这样的一些规定，那甚至还做的比规定还要再严格嘛。比方说也没有叫大家不用搭捷运，但是其实我们的国民素质会自动自发降低活动量，然后你对这件事情是赞许的。那我想请教一下市长，就是今天就是你的身体状况好像还是会咳嗽是吗？有一点。所以就还是有一些症状这样子还没好。那我其实对于就是有症状咳嗽这件事情，我听到其他确诊者好像也有类似的情况啦，只是说今天为什么市长你要搭公车？就你旁边有没有坐人？有坐人。那个人听到你咳嗽，不会觉得有点怕怕的吗？都是记者。你旁边坐的是记者。对啊。所以记者不怕，所以坐在你旁边这样子。都是记者。所以市长就是今天为什么你没有选择要搭专车，就是硬要坐公车？因为其实公车是比较多人搭的一个大众运输，然后你现在还有一些咳嗽的症状，那为什么你还是觉得说你硬要去搭公车？你其实有专车可以坐，那这样其实让周边的一些民众可能也会比较安心一点啊。为什么要搭公车？口罩有戴好。口罩有戴好。口罩当然要戴好啊，这是基本的，因为现在防疫规定也有说自主健康管理期间还是要戴口罩啊。只是说搭大众运输，当然现在有比较放宽一点，但是其实你很强调国民素质。那如果你认为台北市的国民素质都要这样的话，为什么市长你没有符合你自己的定义的国民素质呢？就按照国家的规定啊。对啊，我希望是说你还是要注意一下，因为你第一天而且坐在旁边的人多少还是会有点怕怕，所以不要做这种搭大众捷运的事情啦，好不好？